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安界。今仔日我毋是来拍电影，我是要来看电影，而且来看吼，你毋捌看过嘅修复过的台语片。咱的台语片在这个所在得到真好照顾，有诶已经修甲真清气，有诶还搁咧等待救援。但是这个所在到底是什么所在呢？咱先来看卖，就在新庄台湾影视文物，拢伫遮会当互大家有一个完全的了解。咱对这个国家电影中心来到遮，这是个库房，这个库房内面哦，什么东西二七八都有啦，来看卖。从你吧，嘿，你好，哦，你来欢迎欢迎，外头来一个哦，在这里，这才有几度啊？这目前22度，22度哦，我可能感冒较虚啊。你个咱看吼，这内面这个片库藏的是什么片啊？已经收好还是还未收？这还未收咧，还未收哩。嘿，这就是当初先整理转来了，咱分类了，状况较好，咱放在这片库内底。哦，是。所以还佫分门别类了。对。啊，所以这片源是对倒来？片源咱即马就是一寡电影公司，佮早期一寡迄落收藏者，因伊迄落伊的处理无法度，放到遮保持遮好的状况的时。伊就关落咱，啊无就遮放伫遮。哦，这有诶吼，这有诶我有看过片诶。陆军西，这足久啊，敢若看过捌，反正听过捌看过。这大部分拢差不多40、50年以上啊吧。有，这拢算台语片哦。无一定哦。无一定。华语片迄时阵嘛收藏嘛，收足侪吼。乐剑公岛，哦，啊，这规片拢是吗？嘿，咱这片拢有各类的电影片拢有伫遮，啊，无一定是讲上新的，嘛有上旧的。上旧的在倒位啊？旧的其实你看咱来片鸭仔就知影。嘿，像讲这是早期咱用这铁鸭仔伫底的时阵，啊，这酸臭味，伊会甲咱这铁鸭仔夹甲变安尼生了。无快啊，就嘿，有一个酸气吼。啊，尾啊，咱铁鸭仔则佫改做阿鲁米的，阿鲁米的咱则佫去外口研究了，咱佫换迄塑胶片鸭仔。哦，这边是上新的。对。啊，这是算咱台湾家己做开模啊写出的。啊，上头前还有一个较深蓝色迄是进口的模片鸭仔哦，这进口的，这是进口的。哦，过咸水的。对，过咸水的啊，所以运费甲咱的制作费收贵的时阵，咱才叫台湾的开模啊衫去做，啊做塑胶写出，才写出这款的寸像，啊符合咱使用的。啊，同款有即个功能。嘿对，就是拢防酸的啦，防止酸臭味的，对，较袂讲像铁鸭仔生。你甲观众朋友好一个概念吼，过去的底片回物吼，是安怎有即个酸臭？啊，这酸臭作用到上下尾会产生啊变化。因为本来咱是酸的硝酸纤维片，搁来改做醋酸纤维片。啊，因为咱这冲印的过程中会加入咧醋酸，啊，着药水的变化。啊，本身伊片底就是一个酸醋的片机，所以伊时间一久，伊会发出一个酸味，开始甲咱这个片仔，甚至甲咱这个铁片鸭肉拢歹去安尼。哇！对。啊，若要修理就真麻烦。啊，所以好的保存，甲咱即马要做的修复是足重要，尤其头前在保存的环境，甲伊的素质，咱是爱上重的因素伫遮。无好的保存，咱后壁修复是足困难的。啊，先啊保护。对。上无卖，尤其是加温，变歹伊啊。对，尤其是加温。加温。对，啊，你搁袂使加到讲伊结冻，库房你也是伤冷，伊结冻其实嘛是对伊一款伤害。对，变做真孤僻了。对，阮24点钟有一个固定的温度，啊，固定的湿度，互伊一上安全的环境内底做一个保存。是，咱啊唔拿遮吧，吼，咱过来看卖。好，来，啊，看咱后壁佫有一个较特别的片鸭肉。哦，是。嘿，是。哎呦，这是敢若007的骹箱啊嘞。嘛是会使，因早是为着方便去国外做放映。
啊无就压大去烘野时，咱甲35个可比做16个，啊16个较好携带啦。啊，过来这国际饮店咯，拢是用这出去放。哦嘿，因为这一部安尼5本一路电影出去20公斤，伊个运重足悬。啊，问题咱这一安尼抽出来，伊就是一部片。敢通我拍开？会使啊。伊保存的方式无共款，嘿，咱这就16米的，伊用一个阿鲁米的片甲拼起来，啊，伊也要出国时拢当做一个行动的行李箱，那就搬出去。哦，对啊。啊嘛讲这阿爸嘛是做故事，你看像迄一挂纸阿爸可能日本的，像这是日本，这款日本的，这拢国际的纸阿爸。啊，咱即马台湾在用这款塑胶的去甲保存，嘛是因为讲伊会变质，所以咱唔敢把这单价，你看像咱 TPU 啊，这拢新鲜的，对。哇，嘿，这嘛是一个故事啦。这有影古董的吼。对。放这顶头，这拢以早来摕出去放咯，用爱用迄个石墨，就去烧吗？哦，这16个较无石墨，啊35个较。35个有。对。啊，因为15个大部拢卤素灯啊啦。啊，啰嗦。嘿。哇，还有这种。对。哇，这放的真济呢吼。对啊。啊，若是收集的这个片是台语片的时代就有啊吗？诶，大部分都有啊。陆陆续续就拢有入来，嘿。木地花，哦，这顶头啊个哇，这又是这规抓足深的，你来看。哦，这看有三四百，唔哪咯？唔哪，嘿唔哪，因为阮每一部电影伊的种类无共，像讲咱拄则看伊有底片。底片类可能就几啊版本，啊copy嘛几啊版本，所以阮伫这号码顶啊，拢有做一个分类就对啊。咱较挂去另外一个片库会使看到，咱这 C， 这英文字 C 就是咱的 copy， 会使真正会使放映都叫 copy。咱若看到迄 N 呢，迄是底片，迄就无法度像放映机去放哦。啊，底片加迄个 copy 片。无共，来看，即马最近上红的油麻菜籽，油麻菜籽啊。这会当放，这会使放，copy 就是会使相机放映，啊底片拢无法度。人说我的命运好像那油麻菜，哦，这是油麻菜籽啊吼，啊，相信观众朋友对油麻菜籽啊相当了啊有印象啊吼，这油麻菜籽嘛是咱遮收起来，对，无简单。唔敢讲上好，毋过是算一上好的环境咧保存，因为足侪人伊厝里无法度开24点钟的冷气，甚至厨师拢无法度，啊，所以咱用上无讲介标准，毋过已经算咱台湾上好的环境咧保存这个copy。是。总理啊，是。这又搁是啥物？看起来敢若咧做冷冻库呢？对，咱这冷冻库就是甲拄则迄库房是同款意思，毋过2个年纪差咧20年。好，差20年。啊，这是精力较上好、较需要保存的，放咧遮搁较低温。啊，阮是做冷冻库的设备来甲我保存。冷冻库。对，所以咱较入来看卖啊。哦，来看卖。这内面几度？咱目前大库内底7度，啊，咱搁有一个中的温度扇，因为咱无法度一盖甲影片一盖就摕到外口的温度，咱遮的影片会变质。咱较挂有一个，咱搁会体验看卖啊，咱就戴目镜做明显的。啊，而且阮伫对大库要摕出来遮做修复，阮才3天的时间。慢慢啊，好。对，慢慢好升温，对，升温起来。来，啊，咱即摆入来较大的库房内底。哇，恁遮爱穿棉被哦。哦，真正有冷。咱即摆所看就是上较好的铁架啊，换咱较无损的片叶仔做保存。啊，这温度是真正较低。这种台语片的吼。这一寡台语片，啊，而且这叶拢是底片哦。这种底片。底片。这还佫毋是古片片。毋是古片。啊，甚至较高咱较会看到声片、字幕片，拢有伫遮。啊，因为声片咱会使佫做
应该是讲二毛片，咱会使去做定身的拍机，所以咱二毛片较袂。啊，慢慢甲扣起来，吼，较袂直接。啊，无生片无做个再济。啊，就一定要甲保存起来。保存起来。所以我拄则有讲，咱这有一个 N 字的，N 字的就是咱的底片。对啊，底片都佫有生片甲二毛片。对哦，再见阿龙呢？再见阿龙吼。啊嘛是拢豆豆换一寡新的鸭肉，像咱较寡遮嘛在看着，咱还袂付换的一寡铁鸭肉。啊，主要是这内面还佫足多诶。嘿。你看，这哦，中华民国台湾的这电影史拢伫这，拢伫这仓库一部分安尼啦。一部分哦，啊，这有二毛片。哦。啊，所以咱即摆看到这 N 字的，拢是咱的底片。底片。啊，可能台湾就剩这份底片。啊，所以咱就用更较好的环境来甲保存。啊，咱若要扫描的时阵，才有法度有好的品质去做扫描。这江都雅物，他都有看到。对。哇，真无简单。大小济公这么家己片哦。哇，这差不多偌济困难的，你敢有统计过？统计啊，详细数字无法度，伊无我即摆目前的资料啦。对。哦，听落会寒咧。你拢地手的，哇，这安搬出来，你讲啊，差不多3工差不多回温。咱遐有一个特殊的冰箱。紧出来。一寡同事去研究出来，咱这是双向的冰箱，甲咱迄个便利商店同款。咱这甲要使用的片啊摕出来，放在遮。啊，伫这卡冰箱豆豆回温了，咱做另外做迄头甲片啊摕出去。哦，退冰啊。退冰嘿，每一个定数咱拢都爱做定金的。但这定数吼，我相信过去大家拢无经验。无经验，是慢慢咱去国外了解这款状况了，咱啊尤其台湾天气变化真紧，咱这温度差3度。所以人的经验嘛，无一定在咱遮会适应。对，是无毋对。哦，所以咱设计这双面的冰箱。哦，这来去来看起毛木的，还有影，目睭有影起毛木。起毛木啊吼。哇，好加载。所以咱的电影片嘛是因为咱经过这定数，咱才有在推出来外口用。同理，咱一开始吼，会来做修复，应该是讲拄着这个片吼，有的是真正真搞怪，已经无救啊。是的，这位咧，这同款，咱对咱可能台湾收回的影片，甚至咱伫美国嘛有收，香港嘛有收回来，不过收回来状况唔是拢足好的，像咱即摆看到的，这已经老酸过啊。哎呦！你看老酸哥啊，伊拢甲咱的物件拢已经敢若甜菜的。对，啊，咱要甲舔开拢已经无法度啊，所以咱只好甲藏在这个所在。啊，所以咱每一个库房的性质拢无共，阮遮甲只叫做酸片库，表示伊拢无法度无法度舔开啊。姜丝炒大肠啊。对。这片名叫做招地找阿珠，这是啥片呢？啥片了？啊，你若讲底片，安尼根本佫无可能叫出来。哇！啊，这是一个状况。啊，过来，这是 QQ，啊，这个结晶，伊化学变化，伊结晶，伊嘛是像咱讲的石头安尼定壳壳，真正定壳壳。啊，过来，你若铁鸭肉拢已经生干，所以咱这物件已经拢无法度抢救。过来，会放在这的原因就是，咱收回来kopy伤济，伊的片量伤大，歹的咱就甲拍来遮。啊，好诶，才放喺较好诶库房去做保。啊，这是算作好时机，还是讲以后技术更加进步的时阵？有机会，咱也会使添出一架，拢是做珍贵诶。问题即摆咱诶科学技术甲人员无法度甲抢救影像出来呢。所以咱们遮好时机啦，等待救援。啊，所以这物件，阮是感觉足可惜，无法度讲互伊画面，来个互大家众人会使看到这可惜、这珍贵诶画面，嘛是咱。要做修复，要做保存之前上重要的因素伫遮。这炒温度几度？这温度差22度，因为过来上特别是，阮这冷气放在这酸片库房，3个月就报销去啊。
来你来看，伊所以伊会去夹咱的东港，哦咱这冷牌拢叫夹酸了了。哦，这真费钱呢吼好的。冷气十几万的，放在这3个月就报销去啊。所以伊酸真对人有有害，对家己伤害更较紧，对。哇，这真粗本呢。所以保存最重要就是安尼。啊，有好的保存，后壁要做修复，要做新的电视，拢做有可能。啊，问题无好的保存，就是这情况。哇，这真重本，真重本，3个月一栋，嘿10几万的冷气来泡销。我嘛是只好回24点钟吹冷气，无法度讲，阮就莫放弃，无可能。因为文化物件咱袂使甲放弃。啊，等到有一天的时机，咱甲如果修复倒来，定是一个机会啊。是，哇！啊，所以因拢比阮上班较好命，比你上班较好命啦。对啦，恁做这个吼文化标消息器哦，实在真有意义啦。哦，感谢哦，从你今日甲咱看这整个修复的这个片。我应该做的啦。你文化资产就是安尼，爱靠足细的力量去做上大的保存。是啊，哦，这个咱看整个修复过程，而且对着修复咱台语片，如果是啥物情形呢？咱继续看落吧。咱这位如果是啥物看起来，敢若唔是底片咯。对，咱这靠房的特色就是讲片底片换底片，那纸质的甚至道具服装是这样所在。哦。嘿，啊，咱即马咱顶前的，就是咱之前翕台语片，甚至讲咱以前电影伊留落来字稿，啊个剧本，啊个手写一寡资料，咱拢放伫遮。所以纸质的物件嘛是一个咱保存的。我一目睭就看到这，正宗台语片，台湾第一炮，古装奇现，招兵贵以王宝钏，这是公路车归团搬演的呢。对啊，是甚至迄时阵佫有随团登台迄款部分。哦，这咱通好摕起来，互咱看一下。咱请阮同事，阮甲阮。还有挂秋笼的较好。哎，谢谢。阮这保存就是爱保持上原始的物件，啊，莫像啊，垃圾物啊掉咧顶。恁这敢若故宫的呢？是毋敢安尼讲啦，毋过有迄个水准是有啦。哇，这个胖是何其明导演。是，嘿。啊，你看阮保存嘛是用迄一寡无酸的材质去甲包装，去甲包装吼。哇，伊照片何其明吼。公路未了，公路写的新野吼，这内面拢有写了真记载吼。这咱台湾的历史，台湾过去是安怎对着野台戏变做内台戏，吼啊内台戏佫变做电影，吼，这拢有当看到这内面会演变。哦，啊这内面有干破的歌呢吼。当初是咱随便电台，啊，佫一寡这就是一寡观众会使等于收集收藏，啊，看伊当初是拢用钉啊。啊，像这个部分，咱拢会使去做保存起来安尼。啊，阮同事就是像讲这铁仔的物件，咱拢摕掉。啊，摕掉。嘿，因为保存伊会去变质，对。嘿，啊，像这当初是像拄则这款，迄时阵印刷应该咧是真正做粗本的。是。嘿，真幼稚啦。这真粗本的，这就几有样呢吼。报川唱，辛苦面忧喙假笑，遥送五军过茶桥。出外身体爱保守，保川苦守在寒窑，苦守在寒窑啊！哦，这保川唱啊，啊这乌雅花哦，这陈秋烟呢？哦，陈秋烟，乌雅花这嘛是伊对童星开始变做一些销路的时阵开始做的啊。啊嘛是算伊进入电影圈，电影圈吼，电影圈一寡代表作。吼，个灵魂呢？哦，12首，这乌鸦花，这也无简单啊吼。其他还有本书吼，对。啊，这本呢，《爱情是地座》，这是剧本。咱们通好摕起看者，这完全手抄的咯吼。所以你看，伊保存了伊的纸质开始咧变化，啊，保存其实是足重要的。这用迄个更帮落去刻的呢，吼。对。哇，啊，他这就要安怎复原啊？这复原，敢若通保存可能无法度，只有讲用咱上好的保存，啊，用咱即摆可爱物件去扫描去复制。
嘿，复制的另外一款咱即摆现代纸一顶啊，啊要用到即款的材质，咱可能无法度修复甲遮安尼，对。啊保存所以就是拢甲伊的污染的因素拢甲除掉。有的物件就是过去就是爱过去啊。啊，但是咱就尽量啊，大家都要往前行吼。啊，这就是猪角树龙，这个艋舺，啊这台北14号水门啊，这乡下案件，这真有名的，这台语片的，这是咱挑起一个甲标背起来吼。用一个较精标精致迄落的切皮甲，这个开始有三角形啊，董仲云的三角形啊，啊这种皮盖给的吼，台北14号水门。哎，聪爷，咱这位吼看到这是海报，还是讲是啥物物件？我看这是原本的海报呢。这是咱讲的手画海报，因为用几啊种材质，甚至几啊套版，讲黄色一版、红色一版，伊是几啊版的部分印伫即个咱的画布顶啊。啊，伊的材质有足侪款，啊足侪款的话，像讲这有修改过，伊甲切掉，佮补一块新布，然后佮补起，补才会字画起。嘿，所以就讲，咱收集来较状况较好的，咱用一个塑胶膜甲包起。包起。啊，较歹的，咱想讲用一个棒仔类的甲标办起，莫佮互伊分。莫佮分，无伊来的时阵就是可能2、3倍，啊甚至拢捆掉的。啊，捆掉的时阵就即个撩混，甚至用拗的，另外咱只有一个12号，伊是用拗起来。啊，咱甲遮就先甲掀开固定，甚至讲用咱遮的纸垫遮甲吊平。啊，互伊保持一个白度，咱做处理安尼。先甲编起来。对。啊，咱嘛无做第二摆加工，咱就以现况安怎，咱甲填落开就好啊。那这拢是陈祖福先生伊的画作啊。对，嘿。啊，伊若一摆电影，伊就一出电影，伊咧画几啊版。嘿，甚至改版拢有可能，这切掉就是改版。可能用换一个女主角，换一个人的名，伊就切掉迄个部分，啊，佮补一个新的图起来。伊这可能是补修改，可能是剧情改变了，啊换一个新的镜头起来。这查某囡仔讲，安尼无我的面相，安尼佮。啊，向用就甲切掉，咱佮补一个新的起来。啊，就色水，另外个色水就可能无共。西厢记，南国乌鸦花，刺绣人哦，这人真有名的吼。关俊阳是，这一看就知关俊阳吼。张青青，张青青。这两个同款哈。这列名是林赞廷呢。啊，这咱上珍贵的，就是你看咱这上旧的海报，因拢这挂痕，就是我改色水、改角色的时阵，伊就安尼改，咱免规张拢改掉。啊，咱即马纸一抹都安尼做。啊，因在布类，就是咱我剃掉这位，啊，佮补一个新的去就好。徛咱即马吼，咧电脑绘图叫 P 图啦。嘿啊，对啊。啊 ，P 图就直接用挂的啊。嘿啊，啊，咱因早是真正用挂开的动作去修改。P 图啊，这互大家来看一下过去吼。所以咱这保存的毋是干那电影片，纸质、海报，啥物拢有啦。机器嘛是有。真朴物了，对啦。刚刚我们有提到陈子福老师的手绘海报，那这些都是他亲自手绘的海报，包括这些文字啊、演职员的名称啊，然后这些 slogan 啊，都是他一笔一画，然后构图，然后绘画出来的。那他的海报呢，也有很多的类型，包括功夫片啊、武侠片啊，还有甚至后来的那个洋片都有。它的类型非常的多，或是一些科幻片都有。那这边你可以看到，像它早期的话，连文字它会自己画好，然后 slogan 会写好。可是后来的这一些呢，因为印刷的发达的关系，然后后来它就会留一些空白，然后让后面的印刷厂去做后制，或者是让电影公司去做后制，所以会把后来的一些电影的一些相关的演职员的名称啊，然后都会把它放上去。像这一幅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他当初这边是留空，然后上面有写他的那个片名，他用手写的，那完稿了之后就变成这个样子，电影片整理好，要经过转化数位了后，就是要靠这台机器，一格甲扫入咱的电脑内底。伊这头那拍光声就照出来。
个月的最多的量可能会算在10分钟的片段。阮是希望讲，阮即马有167部的台语片会使甲救回来。啊，另外华语片，阮会看伊的重要性。聪理啊，这位佫是啥物？这位就是咱电影片要做修复之前，咱来做一个物理性的整理。伊起啊空啊破去，咱的小接点啊断去的话吼，咱就要直接做修补。啊，用专业的贴布你去粘起来，甚至起空拢要甲重新修补起来。才我都伫咧机器顶安尼顺时啊扫描。哦，先上无起码哦，伊规块片仔会当走。对，阮就是讲这敢若一个外科医生的手术室同款。哦，外科医生的手术室。哦，像即摆咧片仔咧走。咧走就是先走看伊倒位接点有破去，起空有破去，啊，毋才做一初步的检查，未做修复，未做补修的。哦，先互伊上无会当走片安尼。对。啊，遮咧。啊，这就是真正有状况的，咱就甲片仔剪做2批。哦，已经有状况啊，已经甲剪起。对，有状况咱就用专业的迄个加片台啊，因为伊迄加点爱济，两边相接才有香，才袂有香。啊，用这专业的贴布去甲做修补。像阮这同事即马就是断去的片啊，咱甲处理者，或者初步的面会使有小量。啊，这是用加水方式去量。啊，即马较后尾拢用贴布的方法。哦。啊，这台啊嘛是做特别，因为阮是伊本身的状况也好，伊就无味。像咱拄则一片个片，臭酸味。啊，阮为着保持影片的状况，过来咱同事的健康，咱做这人讲抽风炸这，咱做一个排风，甲这酸气拢排出外口。哇，你这唔是个负压病房咧？差不多。啊，搁较严重，咱先这片也要拍过，咱才甲较大部分的酸抽出外口，咱才紧甲放下啊。搁搁做整理。啊，较严重，咱就甲迄玻璃塔甲扛起来。哦，无怪入来遮吼，他早伫咧头前遐咧可能他咧食迄个铁家菜吼，迄个酸菜姜丝大肠的味啊，对吧？啊，你看阮修理的物件，就是拢甲便宜差不多。你看手术刀啦、鸡肉啥，这拢是一个技术伫遮。啊，做幼工，不管是查甫查某，伊幼工拢爱比个较平少啊，家己的物件咧做补助，咧做修复。啊，即摆煞落爱用即个贴布落去打。看伊目前损坏的状况是安怎？啊，目前即摆是用加水。哦，用加水。用上早期的是我都用贴布。来，用加水安尼粘起来。对。啊，因为这片仔会变质，伊可能迄片底吼有较损坏，迄加水有当时粘袂起来，都要搁第二摆。对。所以做油的工啊。啊，有一寡片仔根本无法度安尼用，伤糊去啊。对，啊，阮会伫头前整理就讲评估这，咱爱用啥物方式去做物理性的个修复安尼，啊，这台嘛是足贵，这嘛是一个历史，这嘛差20-30年的古董安尼。因早的片仔才有用这款修理，用台湾本土去制作的，符合咱用，啊，搁来要维修嘛简单。无你等者了解，可能几啊个月都免做事啦。啊，咱例如啊歹去，咱就台湾桥都有啊，免搁进口。对。所以接好咱就爱搁走看卖。啊，像讲这加水啊，连物件都要用。加水连袂起来，搁爱用贴布。对。伊可能迄毛根康已经拢化啦，啊连袂起来。哦。对。啊，咱就用上表皮式的甲固起来。变做加一盐啦，对，加一盐。啊，所以迄嘛是爱薄薄者，毋是讲凊彩一罐贴布就会使了，嘛是用迄专业的贴布去做整理。这台机器是啥物物件？咱目前电影片整理好，要经过转化数位了后，就是爱靠这台机器一格甲扫入咱的电脑内底。哦，所以要乖乖了。目前一寡机械，咱拢希望讲伊乖乖做咱的绿灯的操作，别讲有4红灯的灯塔。啊，来乖乖者。啊，咱即马就像阮同事。这已经修好了。整理好会使上机器去做扫描的动作。镜头已经整理好啊，它会去收较好，安尼我遮扫描它会较顺利。
咱这机器的特色就是讲，咱会使前进尔，咱咧这边放放片啊，这边的链仔就是收片啊，经过这个链仔去甲这个影片带动了，经过这个镜头，咱甲伊的资料扫入咱的电脑内底，袂使倒退路的。袂使。会使啦，会使啦。电脑会使控制倒退路啦。这还是倒退路啦。嘿。伊在扫的时阵，就会使直接，安尼顺顺来甲扫的。顺顺啊行是上好啦，莫有讲倒退路的机会啊。我就规工做那个绘画去啊。较无较顺啊。嘿，较无遐顺，伊卡卡安尼。嘛是会使，因为有当时啊拄着有一寡画面，咱爱做一寡调整的时阵，我嘛是爱倒退路，去甲伊调。较精确的安尼。嘿，去调好了后，搁继续甲伊扫描安尼。嗯。总理啊，你头下讲，咱做这个扫描的时阵是规工安尼精进精确。对，就是算片啊挂起了，甲伊走完，咱才会使休。对，算讲规工的，伊啊片啊伫走，咱就爱坐咧电脑头前看有啥物状况。哇，你看到坐咧，看到坐咧拖汤去啊。拖汤可能爱足斟酌去看这个物件，袂使有啥物死角差啦。过来就是扫描来，咱过来看电脑内底有完整无，毋是讲咱走完就好啊，咱过来去电脑去走过一个。人就爱看啊。系啊。哦。这是机器咧看，这是电脑。毋是放假呢，通来去食饭创啥的。甲伫电影伊看无共款，咱搁会使目睭眯者休困的，电影完啊咱嘛结束啊，这无共，这有几下定数啊去斟酌。像讲咱这片啊挂好了，咱搁斟酌检查过。门砍开，咱就对后壁做电脑操作。每一个定数拢做爱做定真的，爱做细腻的。咱即摆科技厉害，就是咱电脑线会使信号会使相通。相通。对遮这控制伊要哪进要哪退安尼。甚至就像阮同事咧讲的，伊这 cut 的是歹的时阵，咱就把扩转去，甲伊的标准色搁调整，咱搁走一界。所以遮就顺手就会当调色。咱才有一个三色的功能会使做调整，咱感觉怪怪的时阵，咱就会使去做一个调整，搁顶走一抓安尼。但是这已经是会当做完整的这个调色吗？还是讲基本的？基本的啦吼。我遮做的拢是较初步的，较油的调光是去互楼顶的调光师，以及较油的去做调光。我遮是扫起来，迄彩色的空间，有足够的空间，可以让它去调整，安尼就会使。所以我这边做基础就会使。先扫描起来了，对吧？扫描，卖伤乌嘛，卖伤光，迄曝了伤白啊。完全无救啊！都无法度调整安尼。这技术类的物件嘛是拢去国外去学转来吼，去出差去学转来，对。有啥问题，就是透过咱这咱讲远端的信箱的去求证甲伊的研究。这个豆豆安尼一个泡呢。即摆我是先开始咧做基础的设定安尼，是设定了后就会使开始扫描。是拄着迄另外一个画面，甲即个设定无共款，我搁停落来，搁调整来，搁继续扫安尼。就爱看有当时啊。一卷里面东边调，拢这设定就会使。真罕的吧？位头会使扫到尾，有当时啊，就爱即个画面，就爱一个画面，一个豆豆去调。我看真罕的来到恁遮拢是来住病院啊。有好的嘛，有歹的啦。错。算讲这导演啊，做爱用镜头，因为每一个镜头的色值无同。色温无共款，色温无共，像讲这个景是这个色温，可能变内景的时候色温无共，变做这换一个画面，咱就爱搁标准伊的调整伊的标准安尼。像武侠片啊，武侠片，迄种画面就这样子，迄颜色的变化蛮加大。戏龙片的话，就较一致一点。嘛，迄画面嘛较长，会使一个画面会使扫较久安尼。是。咱即摆来到这个物理性的修复了后，要来做真正的数位的这个修复。对，我唔对。这数位修复已经是扫描落去啊。扫描的迄个资料已经上传到伊的电脑内。拢电脑内面。来，咱你来甲咱讲吼，这按照修复吼，在内面上困难的所在，最困难的地方伫倒位？
修复比较困难的地方，在我们来说会比较是，比如说画面上它有连续重复出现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在软体上需要用其他格数的资讯去修补它的时候，我会没有资料去做这件事情，没有素材可以填上去。对，因为它的每一格都有缺陷，所以我没有办法从别格取东西来用。对，这个是我们技术上比较困难的地方。对。你按你一天爱修头，会当修偌久？我们以月来算的话，一个月的最多的量可能会算在10分钟的片段。一个月才修10分钟啊？是。哇，你一天就修无1分钟呢？有时候更少都有可能。有时候状况不好的话，可能可以一天修个100个也是有。你们眼睛要很好呢。是。你找一个画面给我们看看哈。好。这个修复的过程当中哈，是修到什么才算作是好？什么叫做修得好？因为有的东西我们一般人看不出来，什么叫修好修坏？是修到什么程度？比如说你刚刚有讲到，看得顺眼，是看个顺眼，这是什么标准？其实我们一般会分作2个层面来去讨论它的所谓标准。第一个是我们要尊重素材原本的历史，所以我们在修的时候，我们会尽量保存它原始的模样，不去做过度的修复，也不在画面上产生人工修复的痕迹。就是爱可以看看呢，伊若符合伊个时代，就旧，你就唔通甲铺，你就唔通甲修甲伤新。对，就是当初导演是怎么创作，我们就留下来这样子。所以这逐项你都要真准确的。是，然后那另外一个层面就是说，比如说画面上像是脏点、刮痕这种，它可能是在重映过程中制造出来的额外缺陷，那我们会把这些东西尽量去清除它，然后让画面的呈现看起来舒服一点。这个是你所讲的那个舒服啊。是。组长，咱家又搁是倒位啊？这是咱把迄个电影顶头的声变做数位档案的所在。较多聪理有甲你解说过。电影伊有底片，伊顶头有相，其实伊阁有声片甲字片。亲像这你声，你安怎甲伊为电影片顶头变做数位档案，就是爱刻一台。你啊看电影顶头有2条线。这是较早电影咧，甲这2条黑线呢吼，记录咧电影片顶头的方法。亲像这，你刚才看到2条线，这是声片、声音的底片。这顶头无影像，有没有？伊若经过这个头，伊这头会拍光，甲迄个声片触起来，变伊为这甲。读做迄个数位档案，咱等下，那这若一行，你来看，伊这头若拍光，声就走出来。这古早味就出来了吼。伊遐。录的时阵，伊甲迄个声录出来，咱就要用软体伫遮，甲变做数位档案，就亲像遮你看，声若大声，伊这波形就变较大，亲像。所以你听到即摆有歌声，伊这就一条。伊安尼。透过软体，甲变做迄个数位档案了后，咱就当用数位方法去甲修理。就先，反正总归就先爱先做出数位，才有通来修复啦。因为咱咧胶卷上面，你真正物件咧修理，迄一般咧修理，细甲你用焊件就唔拿焊件，显微镜你就足歹看，迄处理就真正麻烦。即摆电脑唔但会经拖刀，修理嘛足厉害。
哦，好佳哉有这个所谓的这个环境吼，咱这老的物件、古早的物件，才通咱留存落来吼。无错无错。哎，组长，这是上尾一站嘛吼？嘿，对。这上尾一站是啥物情形？你甲咱观众朋友介绍一下。那咱若甲这个老片修理好了后，较早讲过，影像有影像的部分，啊声有声的部分，啊有当时咱新的片要搁重映的时阵，爱搁加字幕。字幕。嘿，所以咱有两种方法，一种是甲参像迄剪接软体安尼去甲做一个剪接，先合成起来。嘿嘿嘿。啊，若是要摕去戏院咧放，咱就爱做即个。叫做 DCP 数位电影的封包，啊，你就会当看到伊电影影像有一条，啊声有一条，甲字幕，拢甲夹做伙，嘿，安尼好甲做伙，啊做一个电影所有的电影的 copy， 互戏院，啊咱则做了，甲合作伙了后，咱就会用咱的，这嘛是一台放映机。嘿，甲放出来，来做一个检查。嘿，咱即摆甲放出来，即摆即出是文典秀之乱哦。这部是大 K 皇宫。哦，大 K 皇宫哦。嘿，这是1975年迄阵，人咧翕大 K， 嘿，是安怎真恐。嘿嘿。啊，咱去年去甲修复了后，今年就甲摕出来放。哇！就参像安尼，大 K 皇宫啊！环着山，绕着水，好一片清丽天地。这就是天生丽质的大溪。大溪在桃源县南方，距离桃源市大约15公里，是一片平坦的台地。在100多年以前，是大汉溪上唯一的大码头。后来因为溪水日渐淤浅，对外交通由公路取代了河川。咱今日真荣幸哦，邀请到谢行长，谢行长来给咱介绍到底这国家电影中心，除了咱头早所看的，哇，这个石头片啊，佮揪出来，啊有诶佮办影展，而且我所知真侪即摆少年朋友也好，还是讲中年人来在怀旧的。来咧找过去滋味的，拢会走来食吼，变做一个新增一个真新兴的一个点吼。你甲咱讲，这个电影中心伫未来吼，上重要的任务是啥物？好，国家影视片中心主要是过去啦，就是伊已经45栋。到今年的3月29号已经45档，所以过去遮的历史啊，阮做侪影片、电影片、假片，你伫迄个片区拢有看到嘛吼。所以阮要甲做一个数位化啊，数位修复，这是要爱做的。另外主要就是讲，做侪代少年人会使看有，会看捌，知影讲哇，这内底有做侪回忆跟记忆伫内底。另外，阮对今年开始会开始设计阮的迄个博物馆。伫对面，阮有一个博物馆。哦，嘿，对面那个就创一个博物馆。对，所以阮除了阮这个中心以外，还有一个博物馆。所以博物馆若是起来，可能爱5-6档啦。但是出来了后，咱会再有一个好用。哇，你真好！因为咱是台语台啊，咱特别咧关注着讲即马台语片的这修复啊。是。因为目前咱在修复的时阵是有先经华语片，还是先经台语片，还是讲先经讲？啊，紧救无紧救的先派去。阮伫阮的伊个片库内底已经有18000几部的电影片。嘿，这是恁可能知影的数目，但是最后是阮这3档阮甲全部的迄个所有的经历拢放伫台语片较侪。阮是希望讲，阮即马有167部的台语片会使甲救回来。另外华语片，阮会看伊的重要性，伊的重要性包括讲，譬如讲这个导演真重要，或者这个演员真重要，阮会甲选。但是最后就是伫中心内底，阮拢有一寡会议，会议内底来讨论甲选出来。哦，所以咱来看手头这本，爱着这才疼，这一疼就知影讲，哇，这是真疼。这本你甲咱小解一下。
好啊，这本是阮伫今年哈，伫年初的时阵办一个活动啦。你看到这叫做孙情蕊，孙情蕊，恋爱风，台语罗曼史，咱的罗曼史哈。啊，这内底真趣味哦，阮内底是阮的同事吼，真用心。比如讲，阮家己有收好一寡片啦吼，啊，另外佫有一寡迄个台语片的一寡影片。比如讲，咱看到这丈夫的秘密啦，啊个三八新娘讲囝婿啦，啊个转来安平港遮做，嘿，回响也真大。敢若看到这个吼标题吼，这个台语开口就转来。对啊，啊你看安尼设计吼嘛是真正酷手啦，对大概非输不可 ，Facebook 台语片的女性形象与情欲，5月13上新剧。吼。这看了以前咱听迄公布电台吼，佫有这陈祖福啦，吼，这个伟叔啦，吼，佫有其他，这看来真丰富啊。是。安尼这个影片是总共有几出的播出？阮这可能有30部的迄个影片哦，嘿，但是阮主要阮开馆的时间是拜5甲拜礼拜，左右3天的时间，嘿，阮会轮流去上映安尼。所以若要来参观，拢爱。是拜几甲拜几？阮开馆的时间是拜3到礼拜，拜3、拜4、拜5、拜6、拜7。哦，所以拜1甲拜2是无的。对，阮是。大家来注意哦，唔通来走唔对去。另外吼，佫有一个吼，咱台语台观众吼，可能较注重的就是讲，那既然要来看台语片，那么。要上迄字幕，应该爱来上这个教育部迄种台语文的台语字。对。但是这其实吼是淡薄仔困难，是不是？对。莫讲迄个字幕啊，有时阵你讲即摆少年家拢袂晓讲台语，啊无就讲袂标准，对啊。所以呢，若是会当伫迄个字幕内底用头先你讲的迄个教育部台语的标准字，那真好。啊，阮即摆就是有2个做法啦，一个就是讲，若是有一寡名词，比如讲爱着较知听，这会当。直接翻译出来，伊就会使用这，但是阮会较意爱去用头先讲的迄个，就是台语的标准字体来用。哦，所以，比如讲下骹是华文，像阮的节目吼，到时阵吼，咱顶头是台文字，下骹是华文字，大家会对照。对。譬如讲，阮看到即个回来安平港内面，你夜翻啊。对。啊，夜翻啊，即摆的少年囡仔可能就唔知啥叫夜翻，大囝啦、捧斗啦、夜翻啦，吼。啊，所以可能下骹华语啊，做一个同款的意思的即个字，是啊，互伊知影讲哦，即个叫做夜翻啊。对，有时阵会用一个解说，就一寡细字啊，淡薄解说讲哦，这是啥物意思？嘿，安尼嘛做清楚。所以做这个台语片的修复，唔那是讲甲即个简单电影嘅修复。啊，佫有对着文化的保存佮发扬，吼，嘛有真济即个帮助。是，因为台语是足水的，嘿，我想咱拢认同啦。就是讲，因为我自细我伫教会，我是长老教会，所以阮讲台语嘛做习惯。恁就用罗马字啊？对，你话内行，对啊，我用罗马字啊拼迄个音啊，吼，所以。你啊，会讲哇，原来台语的迄个音啊，迄个腔调啦，实在是真水。所以咱伫迄个台语片内底，咱看来讲哦，伊个讲话方式，啊，伊个讲话迄个腔调，啊，另外就是迄个时阵的迄个生活习惯，啊，佮做侪风气啦，真好。所以你嘛，逐个人讲哦，一寡素养的迄个教育，但是你去看过去的迄个台语片，你看着讲，原来迄个时阵的人，迄个时代的长辈是安那迄个待人处事啦，对啊。正你讲到一个上重要的重点，就是讲，咱咧看古早片的时阵吼，不管是台语片也好，还是华语片也好，吼，其实唔那是怀旧安尼啦，唔那是干咱要古早味安尼，咱是要安尼，你有观众朋友来了解一下，咱是要看即个古早片的啥物，譬如讲你看到讲，对着历史的素养也好啊。即个过去的人是安怎待人接物，还是讲安怎生活，什么？你甲咱讲一个小可明白。好，咱先看第一点，就是讲，比如讲，伫迄个咱的电影片内底吼，伊有一个记录的过程，所以咱看着讲，哇，做一个建筑物即马无去啊。所以咱来讲，哇，原来迄个时阵，迄个建筑物是写做安尼，咱伫倒位哦，迄种怀念的迄个情感会起来，会情怀吼。对，啊，第二，比如讲，咱的迄个服装。
啊，看迄时阵的服装是穿安怎吼，啊，迄时阵的迄个讲话的态度啦，头先主持人所讲的，所以迄足侪拢是咱的文化的记忆。啊，其实文化的迄个累积，主要总是对生活来的，所以对生活内底安尼一点一点啊，甲累积起来，其实拢是咱的文化。所以咱会使对这台语片内底去找着叫做珍贵的物件。对着真侪新的这个导演来讲吼，这个古片吼，嘛有一种会当敢若疑点的作用啦吼。过去人安那翕吼，啊，咱即马要来变巧，要来变卡，啊，安怎对这内面吼？所以咱做一个，咱其实唔那是对外来开放，对着研究者来讲，嘛是一个好所在哦。是，论点。比如讲，咱即马做做一寡大学内底吼，伊嘛有台湾系啊、台语系吼，这样，所以都开始去研究迄个电影片内底啊，这个文化的内容。另外就是讲，伊做做迄个用字啦，比如讲，咱台语台嘛有一个什么专家有地位，内底做做俚语啊，做趣味。其实，迄拢伫咱的电影内底拢看会到。啊，另外就是讲，咱看到伊迄个镜头安那翕啦，吼，这样。那对这较新的导演来讲，其实拢有一寡会使引出伊的迄个方向，嘿。正对，安尼不如吼，你甲咱新眼界来合作做一个吼，咱来看台语特片。哇，安尼太好。重新来看台语片，啊，做一个新节目哦。是啊，安尼真好啊。哦，你有英文哦。你观众朋友都有听到吼。我感觉看这个古片哦，咱即摆整个台语片吼，伫遮已经收获了几片。阮即摆已经有，阮是有167部台语片，但是阮即摆收获较有19片左右，总共是76片啦，嘿，对，总共76片， 76片，但是是华语，包括台语的。啊，那台语是十几片，嘿，10几片啊，我甲算起来差不多都要做1年啦。哦，做1年。哦，啊，你有啥大英文哦？是。哦，这真好，台语片吼，伫遮，咱遮呢拄着好人、好心啊，这个好所在。会当好好啊来静养，有诶疗养。阮头下去看迄个石头片，等于遐吼等待救援啦。是。哦，有诶还佫毋知影佫要安怎用。哦，啊，看有新诶科技要去救起来。有诶拢喙齿吼，喙齿啊，有诶佫老汤去。对。哦，啊，真可惜。有诶要等要报销去。对。但是是希望讲，在要报销进前吼，啊，佫有新诶即个技术会当来救助。是，我嘛做期待。在遮吼。毋那是病院，啊，佫是研究院，大家他们遮重新来复习、来温习，吼，对阮这个长60岁的人来温习，吼，啊，对着少年人来看一个新眼界，开一个眼界，啊，老大人来一个温暖的记忆，这电影重新吼，对着台语片的收获，今仔日带大家来看，嘛感谢咱的郑长，感谢主持人，谢谢。谢谢。